没有想到这个古城的庐陵嘛，它这个经济如此的发达啊，这个文化也很先进啊，敬佩咱们这边的古人呢，800年以来呢一直坚守的这种这一份传承，这种治学，看到了古代史对人才从科考到选拔到重用，充分体现了当时古代用人才的这个文明传至至今，甚至影响到了周边的国家。看了这些精美的展品，感到非常的骄傲和自豪。日本的瓷器制作技术呢，从中国传入日本的。吉州窑的这个木业展呢，在日本呢特别受欢迎。吉安真是一个宝地，物华天宝，人杰地灵。吉安はいいところです。素晴らしいところです。Último, eu queria fazer uma palavra para brasileiros. Através dos tempos. Bem-vindo à linda Gian. Tara na sa Gian. Maganda dito.